在电影《风声》中，周迅饰演的老鬼可谓饱受折磨，特别是最后那段悲壮又催人泪下的独白，更让观众流连忘返，许久无法忘记。我身在炼狱，留下这份记录。我的肉体即将陨灭，灵魂却将与你。而作为姊妹片听风者，周迅饰演的更加细腻，是一种无声的离别。或许在电影《风声》中，更多的表现方式是在肉体上体现出一种不为惧怕的精神；可在电影《听风者》里，它体现的是种无硝烟的战场，换成只有滴答滴答的电波声，可同样通过每一句台词以及精湛的演技，让观众感受到一种致敬之情。可身为一名精干的情报收集员，周迅扮演的张学宁，他效力于神秘的701部队，该部门在解放初期专门监听敌方电台。而这将是场没有硝烟的战争。可当他准备接受上级老鬼下派任务时，一个陌生的背影却令他产生了迟疑。局长好，200报告。5年前我见过老鬼，你是替身还是他是你的替身？这或许是一种遗憾。如果依然是张涵予扮演的，会更有战友之情。那个曾经与顾晓梦树敌，又受尽折磨、坚韧不屈的硬汉子。而这次老鬼召集的目的却是，侦听局之前曾截获敌方120个电台频率，却又在一夜间全部被敌方察觉，最后变成天气预报。结果经过同志们数月努力，也只仅找回9个电台。之后战友又无故遭受敌方暗杀，原因是不能及时得到情报，长此以往后果将无法预测。为了组织的生死存亡，无奈只能秘密安排张学宁去上海寻找罗三儿。据调查，此人是名钢琴调音师，拥有异于常人的听力，甚至可以在100米外听清楚一切，犹如多一只耳朵。老鬼希望可以通过他的特殊能力，找回被篡改的电台频率。我去把他带回来。对，局长再见。可当张学宁在剧院找到此人后，却发现真正拥有特殊能力的并非罗三儿，他只是一个油尖耍滑的骗子，而旁边的跟班何冰才是耳力超凡之人。甚至当搭档仇家追杀100米外急促的脚步声，都可以听得一清二楚。三哥，走啊！小白脸，找我老婆，快点啦！好了，而接下来的剧情，小编认为虽然是一系列的追逐戏份，完全只是铺垫，表面看似节奏紧张，通过周迅急促的脚步声，何冰判断方位顺利脱身，以及一连串的打斗剧情，无非就是说明他拥有超凡的听力，甚至可以纯靠听力发现更远距离的危险，比如扶手螺丝松动的声音，即将会有人从高处滑落。三哥，小心啊！结果女人真的不慎从楼梯上坠落摔死。而另一个镜头就在张学宁护送何冰上车离开时留下伏笔，因为这也是张学宁付出沉重代价的原因。为了不剧透，我们暂且放下最后再说。结果等安全撤离后，首先导演再次利用3处细节强调证明何冰眼瞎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剧场那个大嫂不都告诉你了吗？你看见的？确实，刚才来剧院时有情报员曾说过，那个人是谁啊？阿皮，孙爷的跟班，是个瞎子。然后又用酒精灯试探他，确实只能看见微弱的人影。装神弄鬼。你才装神弄鬼！同时又放入带血的纱布在杯中，结果何冰在完全不知的情况下全部喝了下去。看来真的是假的。其实此时的张学宁另有计划，毕竟梁朝伟扮演的何冰是个小混混形象，同时利用戏剧化的形式表现逃跑了，实际目的是想再次试探他的听辨能力。而接下来这一段戏份才是获得金像奖最佳摄影的关键，轻快的配乐以及一连串的细节镜头，对于演绎过3次盲人的梁朝伟，这个躲避动作堪比教科书式。